第一个就是把这相关的权重部分的话，就是说它占的比重嘛，哈。那这边的乘积部分，你要如何自动产生？因为我们不可能自己去 key 嘛，这么多。假设我今天要做一个练，就是练习的乘积，就是自动产生乘积。那这个乘积的需求，哈，假如说好了，我的需求是最低也不要太低，因为太低分太难看了，最低分30分好了，然后最高分就100分。那如果说我要让它乱数自动产生的话，我刚刚有提过有个 rand 的函数，你要如何用 rand 的函数自动帮我产生乘积哦？那产生乘积之后的话呢，也要能够把90分以上用蓝色的出体字，然后呢，如果是不及格用红色的，这边的话可以用设定格式化条件，我想这应该没问题。再来加权总分部分的话，就是说这个总分部分是前面四个乘积加总，但是它在乘上什么呢？它们权重，比如说这个地方它有自然 1.5， 然后呢国文 1.2， 假设这样，那你给我的总分就不能是前面的加总，而是要还要再乘上权重。好，那再来名次，我想名次也没什么问题，反正就 rank 函数就可以排序出来。好，然后最高分是哪个人，然后呢最低分这个应该没问题，就是函数里面也有了，最高最低这边就有了，自动加总里面有最高最低。好，然后呢及格人数，所谓及格人数就是你要去算国文几个及格，那这个部分的话呢，当然里面会有一个函数，前面讲过了 count if 去计算说，哎，哪个范围里面成绩60分以上的，那平均成绩为多少，这个应该没问题，这个就是 average 直接平均。那做完这些事情之后呢，我们等一下再来做具体录制，就是自动可以帮我产生前面五名的，然后呢旁边增加两个按钮，好，OK， 这里我想你们先试着哈做做看，那等一下我再把那个我觉得比较好的解法跟各位讲一下哈。首先哈，乱数产生的话特别注意啊，我们可以插入函数里面哈，然后找一下那个在全部里面好了，你打一个 rand，打一个 r 哈，我先打一个 r， 然后往下找 ，rand， 那其实这边的话有两个啦，一个是 rand 跟 rand 什么 between 哈，那这两个函数都可以哈，帮助我们这个产生这个我们乱数的乘积。那特别注意哈，我们先来看一下 IND 部分的话呢，它其实在使用函数部分的话哈，其实重点就是哦，你要看一下底下的说明有没有括弧里面有没有传参数，如果没有传参数的话，你就没有不需要给任何的值哈。那底下会跟我们讲说，哎，这个 rand 产生的乱数呢，它怎么？大于等于零，有等于哈，最小就是零，最大的就是一定会超，最大的话大小于啊，小于一，也就是没有小于等于一哦，是小于一，这不一样哦，也就是说它最大只有0.999999哈，就是最大的值，它不会是一，然后的什么呢？随机乱数 ，OK， 那这边的话呢，我们如果说今天呢要按确定之后要产生的是什么呢？这边按确定，如果它产生的值哦是在介于30到100之间的话，那我们这边要怎么样？特别注意啊，乘上多少？乘上70，再加上多少？30。OK， 那因为哈、最后会四舍五入了，因为如果你0.999接近一嘛，那最大的话是69.9999，然后四舍五入之后，它还是会是70加上。30就100最多嘛，那最小是多少？0，对，0乘上70还是0，加上30，那就是刚好符合我们要的这个结果。打勾之后的话呢，那就产生一个数字。那我们这边的话，我干脆我们用整数好了，所以在常用里面的话，把这个小数点去掉好了。OK， 那这边的话呢？